好，晚上10点40几分哦，很多人肚子饿了都会来吃宵夜，尤其是炸达，大家都很喜欢吃。但你现在要吃，真的要好好珍惜了，因为物价飙涨。我们今天来看到的就是鸡排，现在鸡排啊，以前买的时候可能还是40-50块，默默的涨到70-80块，大家都说哇，这个物价飞涨真的是回不去了。但没想到台中逢甲夜市有消费者去买，真的不夸张，现在鸡排真的不是铜板价了，你没有花上100块钱，你根本也买不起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菜单上面就写着后切鸡排100元。现在民众啊也发现说，哎，它其实上面的其他包含一些无骨的咸酥鸡也都是破百，哎，现在真的是物价完全回不去。就是这块在油锅里炸的金黄的鸡排，夹起来比脸还要大。经过半年再传出涨价，一片要100元，就是贵了点这样子。这样子可以吃两只鸡腿，再加一个鸡翅，就等于一个鸡排的价钱这样子。因为它的很厚，然后汁也很多，很好吃。要100块。没关系，再涨上去就不吃了。那个后部切就100嘛，然后那个大鸡排就是80这样子。一片卖百元的鸡排就在台中逢甲夜市里头，有民众直呼再贵就不吃了。业者澄清，这块鸡排跟市面上的不一样，因为一只鸡的左右两片胸肉全用上，没有骨头，净重约400公克。半只鸡就边有骨头啊，啊，这个整只鸡都没有骨头的啊。我们用的是台湾的油，一桶是2400，因为一直涨啊，油也涨啊，又一直涨，没办法啊。一片鸡排涨到百元，业者也很无奈，因为除了店面人事管销之外，原物料价格涨不停。去年11月涨到90元，今年5月涨到100元。其实除了这家连锁鸡排店，价格也往上调，知名的派克鸡排也在4月底涨到75到80元，豪大大鸡排也要80元，平民小吃鸡排变高贵。记者徐凯迪、许家诗台中报道。